海童听了小叔子的话，再一次感叹婆家的家风真的极好极好，培养出来的儿郎特别优秀，头脑清醒，一心为了战家的将来考虑。你大嫂我平易近人，只要不是脾气特别坏的人，大嫂都能和他们处得来的。再说了，你们婚后是独自生活，只有逢年过节才会回到山庄里聚一聚，聚里产生美。过年那几天聚一聚，再不好脾气的都会忍一忍的。当然，我相信我的妯娌们都是极好的，反而我这个当大嫂的是最差劲的那个。小叔子们敬重他，那是他们敬重战印这个大哥，爱屋及乌，跟着敬重他这个大嫂。他在战家以及在管城的地位，都是因为战维爱他，宠他，尊重他这个妻子。因为战印爱重他，宠着他，只要小叔子需要战印帮忙，找到他这里来，让他替他们去说，他去说了，都能如小叔子们的愿。所以小叔子们就对他这个大嫂很是敬重。海童知道那是战印帮着他在小叔子那里立威，让他们明白抱紧他这个大嫂的粗大腿，他们以后就不用怕战印这个大哥了。幸运的话说了无数次，海童都还是忍不住要说，他何德何能呀，这辈子能得到战印这样一个好丈夫。大嫂不差劲，大嫂已经很好了。战维笑道，大嫂不要太谦虚，刚嫁给大哥的大嫂是普通了点儿，经过了这么多年，有奶奶和大伯娘带着教导指点，大嫂已经有大家族的当家太太威严了，能力也越来越强。如今的大嫂说她是个女强人，没有人会反驳的。总之他们奶奶的眼光不会差的。海童笑，奶奶总是说山外有山，人外有人，做人要低调点，谦虚一点。奶奶，对了，我要打电话跟奶奶说这件事，她老人家交代过我的，你和兰若若只要有了进展，就跟她说，她老人家不能过来看着，听我说说也能解解闷。就知道大嫂是奶奶派过来的眼线，她在阳城的一举一动，大嫂都会告诉奶奶的。海童打电话给老太太，等老太太接的电话后，他便将今天的事都告诉了老太太。战维在一旁说道，奶奶放心，不是今年就是明年，小七一定会给你带个孙媳妇回去。今年最好就是今年，明年太长了，奶奶老了，活一天是一天的，不知道能不能活到明年呢。从海童的话里，老太太哪有听不出来，老七对兰家那个女儿那是相杀之后爱上了，相爱相杀的精彩大戏啊，他不能过去看个究竟，真是遗憾。虽说海童会告诉他，可是一直看着跟听说来的差别太大了。奶奶，你会长命120岁的。战维说道，我不喜欢听到奶奶说活不到什么时候这样的话，奶奶一定要长命120岁，要看着我和老八还有老九都结婚，看到我们都当爸，你那么偏心，帮6个哥哥都挑好了媳妇人选，就我们3个小的没有帮我们挑好，没有帮我们挑好媳妇人选，至少也要看着我们结婚，看着我们当爸爸呀。老太太笑道，奶奶也不想的，奶奶以为还有精力为你们3个安排好人生大事，谁知道一年比一年老，精力是真的一年不如一年，老人家会有的毛病也样样来。哎，想不服老都不行呀。奶奶要是能活到你们费爷爷那样的岁数，也心满意足了。费老先生活了1个世纪，他若能也活1个世纪，肯定能看到3个小孙子都结婚生子，不知道能不能活到100岁。老太太感觉自己现在都随时可能会死去，一条腿迈进鬼门关的了，能活到94、5岁，她都知足了。那个时候3个小的孙子肯定都结婚了，看到9个孙子都成家立室，为人夫为人妇，儿子儿媳们的晚年也很幸福，他就对得起死去的老头子了，去见老头子不用愧疚。奶奶能活过费爷爷的，奶奶身体比费爷爷好多了，费老年轻时受过重伤，都还能活了1个世纪呢。老太太笑笑，没有说有些人瞧着身体很好，却活不过那些身体弱的人，这人的寿命呀，老天爷早就安排好的了。
能活到多少岁，能享多少的荣华富贵，吃多少苦，受多少罪，出生时便已注定。老太太觉得自己年轻时经历了战火纷乱的年代，后来又经历特殊的年代，是吃过苦，受过罪。但在中年后期到步入晚年开始，战家已经成，为了管城的首富，他再也不用吃苦受罪，有着享受不尽的荣华富贵。儿孙满堂，孙子们个个都优秀得很，是人中龙凤，不知道多少老人家羡慕嫉妒他的。以前他最遗憾的是没有女儿，没有孙女，如今有了一个曾孙女，看着战家打破了只生儿子不生女儿的惯例，他就算是死也无憾了。老七，你和兰家丫头认识5、6年了，知根知底的，既然你发现自己对她生出了爱意，那就抓紧时间拿下她。听你大嫂说，兰家丫头对你应该也有意思，只是她还不知道，也有可能是不承认。你追妻应该比你4哥顺利很多，抓紧时间在过年前就办婚礼，让奶奶过一个开开心心的年。然后你那些哥哥嫂嫂都生个2胎，多来几个曾孙女，奶奶就更开心了。目前已经生有儿子的几对小夫妻，除了海彤生了2胎，其他人暂时都还不想生2胎，个个都说一个孩子都吵得头痛。他们又个个都有属于自己的事业，不想生太多孩子，嫌吵。一到假期，所有孩子都回到山庄里，聚在一起，时不时就会吵架或者打架，大人被他们吵得脑壳都疼，也就长辈们才喜欢一般小孩子聚在一起说热闹。海彤要不是相信那个大师的话，说他和战印能够儿女双全，他也不会拼2胎。海彤夫妻俩是得到大师的预言，说能够儿女双全，那几对夫妻可没有得到大师的预言，拼2胎生3胎，万一又是带把的，他们头都大。战维想分散奶奶催婚的注意力，笑着说道，那奶奶催催我那几位哥哥，让他们抓紧生2胎。呀，他们年纪都不小了呢，要生2胎就抓紧时间生，别年纪大了再来生，那样我嫂子们会很受罪的。20几岁时怀孕生娃要比30几岁才怀孕轻松很多。奶奶催着的催不动呀，奶奶如今曾孙有几个，曾孙女也有1个了，催他们生娃，他们博的奶奶都说不出话来。还是催婚吧，你这里有了消息。奶奶就去催老八和老九，老八好久都没有回来了，那小子以为这样就能躲得过去吗？老九倒是留在管城，但他说7哥和8个都还没有结婚，他最小的急什么？他才20几岁呢，哥哥们大多数都是30左右才结婚的，他还可以自由几年。对，奶奶赶紧催一催老八，老九也能催一催。虽说那小子还年轻，时间过得快啊，转眼就是几年过去的。这个还用你提醒，你以后对兰家丫头好一点，不要老是抢她的生意了，免得影响你追妻。奶奶很想见见她真人。战维说道，公还公，私还私，他抢我生意，我就抢他生意，这不影响我和他发展感情的。罢了，孙子都30出头了，有自己的想法，他爱怎么样就怎么样，只要能给他带回孙媳妇就行。彤彤，我宝贝曾孙女呢？有没有跟着你们一起？老太太问起2个曾孙，最想的是贝贝，哪怕每天都会和贝贝视频几次，老人家还是想念的紧。海彤带2个孩子出去玩，也会拍很多相片和视频，发到家人群里，让长辈们看看。小兄妹俩出了门，玩的那个欢快啊！小贝贝的笑容最治愈。乔涵总是说想拿他的2个儿子和海彤换个女儿，说他的2个儿子太调皮了，还是女儿可爱。他太喜欢贝贝这个侄女了。海彤叫他夫妻俩生个2胎，乔涵死活不肯，怕2胎又是孪生子，到时候4个儿子，他头都大。海彤说有没有可能2胎是一对孪生女儿，那样2个儿子2个女儿多好呀。但乔涵不敢去尝试，怕死又生个带把的。
他家双胞胎儿子好不容易上幼儿园，他能轻松点了，可不想再重来一次。奶奶，宝贝留在老七家里，让保姆照看。我们马上就回到家了，等会儿叫宝贝和你视频。好吧，那就这样。老太太主动挂了电话，看不到宝贝，聊下去也没有意思了。被奶奶挂了电话，海童笑道：奶奶给我的感觉是，如果宝贝不在我身边，无法和他老人家视频的话，不要给他老人家打电话。哈哈，大嫂习惯就好。奶奶盼了几十年，才盼到咱们家有个女儿，自视视为眼珠子，不说奶奶，就是我们当叔叔的，也是贝贝如同眼珠子，疼得不得了。小侄女这几天住在她家里，她每天上班了，在公司里，有时候都会想小侄女，然后忍不住和小兄妹俩视频。贝贝是不会说太多的话，但听着她一遍一遍叫她七叔，那软糯的声音，听着她的心情就会变得很愉快。真希望以后她也能生个像侄女这么漂亮可爱的女儿。海童笑，物以稀为贵，战家几代都没有女儿，儿子这一代又是先有了7个小子，才生了贝贝，自是大家都疼他，真正的集万千宠爱于一身呀。外界的人就很想知道贝贝长什么样，不过贝贝被他们保护得很好，媒体偷拍也只能偷拍到背影，拍不到孩子的正面。海童想让他的一双儿女像普通孩子那样长大，不要过早的活在媒体的聚焦下。一会儿后回到了占维的家里，听到汽车的声响，在院子里玩的宝宝和贝贝兄妹俩立即跑向七叔的车子。小少爷，小小姐，小心点，别跑那么快。保姆们赶紧追上前去，一个拉住了宝宝，一个抱起了贝贝，怕他们跑得太快会摔倒，也怕七少爷的司机没有看到贝贝会碰到贝贝。这可是占家的宝贝疙瘩呀，不能出一丁点的意外。妈妈，贝贝挣扎着要下的，小手还指着占维的车子，知道妈妈是跟着七叔出门的，妈妈不带他和哥哥去。车子一停稳，海童便下车，走向一双儿女。妈妈，占木晨挣脱了保姆的手，欢快地跑到海童的面前，脸上的笑容却收敛起来，换上委屈的表情，委屈地道：妈妈出去，也不带我和妹妹，妈妈不爱我们了吗？海童拥抱了一下儿子，解释：妈妈和七叔出去是办事，不方便带着你们俩，才让你们在家里玩的。妈妈怎么可能不爱你们呀？你们兄妹俩就是妈妈的命，妈妈最爱你们了。妈妈，小贝贝是被保姆抱着过来的，小家伙的小身子往海童亲过去，伸长了双手要妈妈抱他。海童松开了儿子，从保姆手里抱过了女儿。小家伙立即两手紧紧地搂着妈妈的脖子，头靠在妈妈的肩膀上。占木晨羡慕地看着他，长大了变重了，妈妈不能像抱妹妹那样抱着他了。很快他身子腾空，被他家七叔抱了起来。宝宝，贝贝，你们俩真是偏心，只想你们的妈妈，不想七叔吗？宝宝，你妈妈抱着妹妹了，抱不了你，七叔抱你哈，七叔是大男人，力气大，能抱得动你。妈妈是帮七叔去你未来的七婶家里提亲的，所以带着你们兄妹俩去不是很方便，不能让小兄妹俩听到他那些无耻的话吗？要在小兄妹面前维持着他七叔的好形象。占木晨两眼一亮，问道：我们要有七婶了吗？贝贝也松开了搂着妈妈脖子的手，抬头，然后扭头看向七叔。他听到了七叔提七婶。七婶是谁？是漂亮的姨姨吗？占维笑了笑，抱着侄儿往屋里走去，边走边说道：目前还没有，不过有人选的了，就是你兰阿姨。怎么样，宝宝喜欢她当你七婶吗？